同学们好，我们继续学习五脏肺的生理功能和病理变化。肺在脏腑中位置是最高的，所以它称为华盖。肺叶比较娇嫩，不耐寒热，所以又称为娇脏。肺主要从两个方面来学习，一是肺的生理和病理，二是肺的连属功能。下面我们来学习肺的主要的生理功能和病理变化。肺的主要生理功能是肺主气，司呼吸。肺主气有两个含义，第一个含义是肺主呼吸之气。肺是气体交换的场所，中医认识的肺和西医解剖上的肺是一致的。肺通过呼吸，从自然界中吸入氢气，也就是氧气，呼出体内的浊气，也就是二氧化碳，实现机体与外界的气体交换，维持人的生命活动。如果肺受邪而功能异常，就可以表现出咳嗽、气喘以及呼吸不利等呼吸系统的症状。我们把这个咳嗽、气喘称为肺的必有症状，或者称为肺的定位症状。肺主气的第二个含义是指肺主一身之气，是指肺有生成宗气，并调节全身气机的作用。首先体现在宗气的生成。宗气是由肺吸入的自然界氢气与脾胃运化的水谷精气结合而成的。其次，肺主一身之气还体现在对全身气机的调节的作用。这个调节主要是通过肺的呼吸运动来调节气的升降出入的运动。肺主一身之气的功能出现异常，就会表现出气短、声低、乏力以及全身气机升降失常的表现。肺的第二个生理功能就是主宣发和肃降。这个宣发和肃降仍然是肺主呼吸之气的功能的体现。宣发是指的向上升宣，向外布散；肃降是指的向内向下倾肃通降。宣发有两层含义，其一是通过呼吸排出体内的浊气，也就是二氧化碳；其二是将体内的胃气、津液、水谷精微，这些都是由脾气运化而来的营养物质，通过肺宣发布散头面、全身，外达于皮毛，营养我们的肌肤。肃降的功能主要体现在三个方面：第一是吸入自然界的氢气，这是一个降的过程；第二个就是将吸入的氢气和脾转出来的津液和水谷精微向下布散到全身；第三个就是肃清肺和呼吸道内的异物，以保持呼吸道的洁净。只有宣发和肃降正常，我们的呼吸功能就正常，营养输布才能够正常，肺和呼吸道的异物才能够排出，保持呼吸道洁净。而如果宣发肃降失常，就会表现出肺气不宣，或者是肺湿肃降的病变，临床以咳嗽、咳痰、喘息、胸闷、胸痛为主要表现。我们特别把肺宣发胃气提出来给同学们讲一下。胃气来源于脾胃运化的水谷精微，它是由肺气输布到体表肌肤腠理。这里的肌肤腠理就是指的我们的毛孔。胃气分布到肌肤之后有三个作用，第一个就是温煦脏腑，润泽皮毛；第二个就是护卫肌表，抗御外邪；第三个就是调节肌奏的开合和汗液的排泄。所以灵书有言：胃气者，所以温分肉，充皮毛，肥腠理，司开合者也。如果肺气充足，胃气也充足，我们的皮毛就会润泽，我们就能够抵抗外邪，不容易受到外邪的侵犯，我们的汗就能够受到控制，不会随便出汗。但是如果肺气虚弱，胃气不足，胃外不顾，就可能不能够温煦我们的皮毛，体表就会觉得怕风吹，风一吹就觉得特别的冷，同时风一吹，外邪吹向人体，而肺气虚弱，胃气又不顾，
不能够抵抗外邪，就会容易出现受风感冒。而且由于胃气在肌肤胄里，如果毛孔中间的胃气减少，不能控制汗液，就会导致汗多。如果我们把肌肤胄里比喻成城墙的话，那胃气就相当于城门中的卫兵。若卫兵不足，城内的居民，也就是我们人体的津液，就可能随便流出去了，表现为多汗。如果卫兵不足，且城门又开启着，城墙外的敌人，比如说风邪，就可能会进来，那人就容易出现受风感冒。所以胃气不足的时候，人容易出汗，特别容易感冒、畏风、怕冷。肺的第3个功能就是肺主通调水道，这个通调水道的功能与肺的呼吸功能有关，它与肺的宣发和速降的运动趋势有着密切的关系。肺主通调水道的通是指的疏通，调是指的调节。通调水道是指肺的宣发和速降能够对体内的水液的输布、运行和排泄起的疏通和调节的作用。肺是如何疏通调节人体水分的呢？首先，肺通过宣发将津液和水谷精微布散到周身，而且肺气管理人体的腠理，也就是毛孔的开合，它可以调节汗液的排泄。肺通过宣发可以将体内的水分变成水气，通过呼吸排出体外，也可以通过体表的毛孔把津液变成汗液排出体外，这就是肺的宣发功能的体现。同时，肺通过速降可以将体内的水液不断地向下输送，经过肾和膀胱的气化，生成尿液而排出体外。如果肺的通调水道的功能异常，则水在体内的输布排泄也会出现障碍，就会表现出小便不利、水肿或者是痰饮等等症状。肺主通调水道也会出现水肿。我们在讲脾的时候也知道，脾如果出现病变，不能够运化水液，也可以出现水肿。不过脾的水肿呢，通常是因为脾虚不能够运化水谷精微而引起的水肿，它的前提是脾虚、气血不足、营养不良表现出来的水肿。而肺引起的水肿通常会与外感病变有关系，感受外邪侵犯肺胃，肺的宣发和速降功能失常，引起水液代谢失常，就会出现水肿。所以肺引起的水肿和脾虚引起的水肿是不一样的。肺的生理功能最终概括成为潮百脉主志节。潮是指聚会，百脉是指人体全身的血脉，它是指全身的血液都要通过经脉而聚会于肺，通过肺的呼吸进行气体交换，然后再输布到全身。所以血的运行有赖于气的推动，随气的升降出入而运行到全身。肺主一身之气，可以帮助心脏推动血液运行，所以我们称为肺气可以助心行血。志节是指治理调节，肺主治理调节是指肺具有治理调节肺的呼吸和全身的气血津液运行的作用。它主要体现在肺的呼吸功能，可以调节呼吸运动，可以调节全身的气的运动，可以调节血液的运行以及津液的代谢。由此我们可以看出，肺主志节其实是肺主气的生理功能的高度的概括。以上是我们讲的肺的生理功能和相对应的病理变化。下面我们来看一看肺的连属功能，还是从4个方面来学习。首先，肺在志日为悲忧，是指的肺的功能与悲忧情绪密切相关。悲忧均为非良性刺激情绪的一种反应，如果悲忧过度，会耗伤肺气，使肺气虚弱。另外，肺虚的人则对于外来的不良刺激的耐受力也会降低，容易产生悲忧的情绪。比如林黛玉，她的肺气就不足，所以也容易悲伤，而悲伤就会更加耗损肺气，这是一个恶性循环。
其次，肺载体横皮，其华在毛，是指肺主气，具有宣发胃气、疏菌于皮肤和毛发的功能。肺气充足，可以使我们的皮肤致密，毛发光泽，看斜有力。如果肺气虚弱，胃外不顾，皮毛枯槁，看斜无力，就可以表现出多汗和容易感冒。肺开窍于鼻，是指鼻的通气和嗅觉与肺气的宣发功能关系密切。当肺气正常，呼吸就正常，鼻窍通利，呼吸平稳，嗅觉也会很灵敏。当肺失宣发，鼻塞不通，呼吸不利，嗅觉也会失去灵敏。最后，我们来总结一下肺的生理功能，就是肺主气，司呼吸。而肺主呼吸之气，它的运动趋势有宣发和肃降两种。宣发和肃降不仅可以把营养物质运送到全身，也可以使我们人体体内的水分能够得到输布和代谢。所以，肺的生理功能主要是主呼吸之气，而宣发、肃降、通调水道都是与呼吸之气有密切关系。由此我们可以看出，肺如果出现病变，它的必有症状一定是肺主呼吸之气出现异常，表现出咳嗽、气喘。所以，我们把咳嗽、气喘称为肺病的定位症状，或者我们称为肺病的必有症状。以上是我们学习的肺的生理功能和病理变化，以及肺的定位症状。这节课就讲到这里。